凯迪拉克这个机器最多的毛病就是触摸屏爆掉，触摸不了哈。像这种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个有点像打烂的感觉。好，其实这个是它的屏幕老化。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种屏幕老化需要如何更换。现在给大家安排一期视频。我们现在把后盖拆开哈，见到螺丝就拆，把所有的螺丝都拆掉。好，后盖打开之后，我们看一下里面的结构还是有点复杂。好，那我们换显示屏需要拆哪些螺丝？好，首先这里2个螺丝要拆掉，这里3个螺丝要拆掉，这里2个螺丝要拆掉，然后好，这里面这个螺丝要拆掉，这是一面，这一面它的侧面螺丝也要拆掉，拆掉这个螺丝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后盖拿出来，才能把这个触摸屏的螺丝拆下来。我们现在开始拆螺丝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拆掉，拆掉之后的话，就把固定触摸屏的螺丝拆掉。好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这里，然后这些螺丝都把它拆掉。待会我们这个触摸屏就能拿下来。这个第一次拆的不是很顺手。这个触摸屏就拿下来了哈，你看一下，这个触摸屏都已经开裂了，像我们这样直接给它换掉，换一个总成就可以。我们拿一个新的总成，好，现在给它套上去。套的时候上面它是有那个保护膜，要把保护膜吃掉，然后显示屏灰尘给它清理处理一下。这个显示屏的话就更换完毕哈，主要是拆装啊，把这4个螺丝装起来，把这个排线插好，这里这个触摸排线插好，然后我们这个触摸屏就装好。装好之后的话，把这个后盖盖上去。这个崭新的触摸屏的话就已经更换好了哈，这是我们更换的触摸屏，它原配的触摸屏全部爆掉了，这个也是它的一个通病啊，我们更换这个触摸屏就可以。那这台机器的话，我们到时候给它装车就可以，基本上换掉显示屏。